咳嗽会引起肺结节吗？这是很多患者关心的问题。直接来说结论啊，咳嗽有可能会引起肺结节的。今天门诊上就遇到这样一位患者，因为反复咳嗽前来就诊，肺部 CT 检查发现在右肺呢有一枚实心结节，所幸这个结节体积比较小，边缘模糊，伴有炎性渗出，初步诊断呢是炎性结节。这个患者非常担心，问我咳嗽是不是肺结节引起的？事实上多数情况下肺结节，尤其是比较小的结节，并不会引发咳嗽的症状，但是反复咳嗽却有可能成为肺结节的诱因。长期咳嗽呢，往往与气道或者肺部慢性炎症相伴。当炎症反复的刺激，肺组织不断的受到损伤，在修复的过程当中，细胞可能出现异常的增生，进而形成炎性结节。长期咳嗽呢，不仅严重的影响生活质量，更可能是肺部疾病的重要的预警信号。所以呢，出现反复的咳嗽千万不要硬扛着，应该及时的进行肺部 CT 检查，排除是否存在实质性的病变。同时呢，建议完善肺功能检测，排除气道相关的疾病。那如果经过检查排除了器质性的病变，仍然有咳嗽不愈的情况呢，不妨在医生的专业辩证指导之下尝试使用虫草川贝膏，里面的发酵虫草菌粉可以补肺养肺，镇咳平喘。那现代的药理研究发现，它还可以增强免疫力，配上川贝母、枇杷叶、蜂蜜，清肺止咳，适合阴虚和痰热引起的反复咳嗽、久咳虚喘的朋友日常调理。而且它不含成瘾性的成分，安全性高，家里的老人也能放心使用。那么在平时也要注意肺部的保护，空气质量差的时候出门一定要戴好口罩，戒烟，并且远离二手烟。每天还可以做操，比如说前后扩胸、上下托掌，每个动作呢做1分钟，每天呢做2到3次，能够帮助提升肺部的功能。希望大家了解这些。